因为看了《The Last Dance》Michael Jordan 的纪录片，这个电影的纪录片呢，我觉得除了你对篮球喜欢的话，你也可以去看一下，里面有很多他的精神，蛮值得一看的。那因为这个关系呢，所以知道了他所穿的球鞋，乔丹一代是非常经典的，所以这次的作品是借由这个方式来制作的。那这个话刚好有找到了档案，那就直接来做列印。好，那我们就来看一下作品是怎么呈现的。那在列印摆放没有一些特殊的方式，直接在鞋底这个地方当底就可以了。它的支撑只有前后几段而已。那特别要注意的是，因为它是一个左边的球鞋，所以你要印一对的话，你要开启这里有一个镜像的功能。你按一下，它就会变成镜像的方式，左右。用这个方式来印左边跟右边。那我们就直接来示范了。好，那看起来它的支撑的地方并不会太难拆，那就是只有前后两端一些地方而已，有的甚至用手就可以把它剥掉了。那我们就直接来拆支撑吧。那这部分的外观呢，我会尽量的去保留它，只有一些小细节呢，我会用打磨的方式来把它修整一下，尽量维持它原本的样貌，因为它印起来已经是蛮好看的。那Jordan一代呢，就要用最经典的颜色，红色、黑色以及白色来呈现它。好，那我们就用这三种颜色来呈现这个作品吧。好，那我就直接来示范了。好，那总算是完成Jordan一代的球鞋了。那这次的作品呢，主要是对 Michael Jordan 致敬。那我觉得呢，《The Last Dance》这个纪录片呢，蛮值得一看的。那里面有讲 Michael Jordan 他的一些精神。好，所以这一次呢，我希望未来我如果看到这个作品呢，会想起 Michael Jordan 的精神来勉励自己。好，那对于这个作品呢，如果你喜欢的话，欢迎用多种方式来支持我。那我们就来看Jordan一代球鞋吧。